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儿童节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永葆童心，也祝福真正的小朋友儿童节快乐。我是许育婴，欢迎收看爵士育婴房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第一季第一集。然后，如果你也是一个非常喜欢追剧的人的话，你就会知道，通常这叫做 pilot， 就是呢，节目品质就决定了这个系列会不会继续录下去。所以，让我们开始吧。今天就要为大家介绍爵士乐里面最重要的元素，那就是节奏 rhythm。有的人说是一种 swing 的感觉，有的人说是一种切分音 syncopation。那我觉得以前在纽约上课的时候 ，Hal Galper 老师，带给我一个非常好的观念。他会鼓励我们把每一个切点唱出来。Bu da bu ba a ba ba da da du ba du ba ba da du ga du ba a。如果放在音乐上面听起来会是什么样子呢 ？Bu da gu du bu ba du ba ba du ba。这样子的感觉就是会有一个摇摆 ，do ba do ba do。那比较科学的来说的话，其实呢，它是因为我们把一拍一个四分音符里面切成像是三连音的三等份。我现在开节拍器示范给大家看，可能会比较清楚。这是比较慢的速度，我们把这个。刚刚唱的重音放在第三颗，一二三二二三三二三四二三一二三四，这是我们的四四拍。嘟吧嘟吧嘟的嘟吧。放回快一点，回来快一点的感觉，听起来就比较像是我们常听到的比较中快版的速度。这是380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嘟吧嘟吧嘟个吧嘟。所以节奏呢，对爵士乐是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像是爵士钢琴大师 Barry Harris， 其实也在他的影片里面一再强调 rhythm is everything。那我把 Hal Galper 还有 Barry Harris 的影片相关连结都放在下面的资讯区，希望大家有空都要点来看看哦，一定会让你非常有收获，以及更认识爵士乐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哦。谢谢你收看今天的爵士育婴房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
今天真的非常非常的开心，在这间录音室录音，就是星期六录音室。这次会选择在这边录制一系列的节目，是因为这边不论是环境、音场还有设备都是最棒的，而且这边的气氛非常的特别，一走进来觉得哎，还以为不是在台湾，很像回到了纽约。这边呢，除了制作流行音乐的专辑以外呢，它其实是特别的为电影后期声音所规划，所以非常非常推荐大家来这边录音，而且在这边可以遇到各种各式各样的艺术家哦，非常的有趣。也再次感谢这里的工作人员给我们所有的协助，让我们能够非常非常顺利的完成拍摄，谢谢大家，记得来星期六录音室哦。总之呢，就是我想要开始录一些影片，然后借由一些影片呢跟大家分享我的音乐的世界，然后呢会先从分享爵士乐开始。也许你是古典音乐系的学生，然后你很想知道爵士乐手到底都在做什么，为什么可以即兴啊，怎么即兴啊，或是有一些什么常用的和声。也许你是编曲宅宅，就是你也许想要有一些新的和声的刺激，或是你想要知道一些节奏的新的概念。那或许你只是非常喜欢听音乐，你喜欢听爵士乐，但也许你想更进一步知道乐手到底都怎么互动，然后是怎么样子有一个对话，这音乐到底为什么这么好玩。希望我的影片都可以 cover 到这些层面，然后让你更喜欢音乐，或是让你开始觉得非常好奇，开始上网搜寻更多关于音乐你想知道的事情，那就太好了。